大家好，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今天呢，我和大家共同探讨一下咳嗽。接下来呀，我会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个病案分析。大家一定要认真听。我在临床上治疗过一位女性患者，44岁，来诊是说咳嗽咳痰已经有半年多了，咳嗽不严重，但是呢痰多，咳白色的稀痰，一直吃止咳化痰的药，而且病情是反复发作，就是不好。我问患者在咳嗽之前有没有感冒有没有得过支气管炎及肺内感染什么的，患者说都没有。我又问他除了咳嗽咳痰以外呢还有什么症状，患者说胸闷，感觉气儿上不来，深吸气才能感觉气儿能接上，而且呢神疲乏力，胃胀满，不爱吃饭，吃的也少，还说大便也溏稀。我看他的舌苔白腻，脉乳滑，是痰湿犯肺，属于内伤咳嗽，是脾胃功能失调，脾湿健运，饮食不能化为精微，反而酿成痰浊上犯于肺，正如脾胃生痰之源，肺胃储痰之器之说。还有痰湿内停，肺实数降，脾弱气虚，就会出现神疲乏力、胸闷气短、深吸气的症状。你像胃胀、不思饮食、大便溏，以及舌苔白腻、脉乳滑，都是脾虚痰湿之象。我用健脾燥湿、化痰止咳的方法给患者调理了20天，咳嗽咳痰的症状就明显的减轻了。胃胀、不思饮食、大便溏的症状也有明显的改善，但是患者说还是有胸闷、乏力、气短、脚凉的症状。因为肾主纳气，有助于肺气的肃降，我又用补气健脾、温肾的方法给患者调理了10天，这位患者就康复了。引起咳嗽的病因有很多，虽然症状都是咳嗽咳痰，但病因不同用药也不同，要通过辨证才能够准确的对症用药，并不是单纯的用止咳化痰的药物就能够达到止咳化痰的效果。《素问·咳论篇》就指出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强调了肺气受邪以及脏腑功能失调都能导致咳嗽的发生。咳嗽是肺系疾病的主要症状之一。咳嗽的病因有外感和内伤2大类。外感咳嗽为六淫外邪起息肺系，内伤咳嗽为脏腑功能的失调。内邪肝肺，无论邪从外入或者是自内而发，都可以引起肺实宣降，肺气上逆而作咳。医学三字经咳嗽篇则指出，肺为脏腑之华干，呼之则虚，吸之则满，只受得本源之正气，受不得外来之客气，客气干之则呛而可以，也只受得脏腑之清气，受不得脏腑之病气，病气干之以呛而可以。明确地阐明了不论导致咳嗽的原因如何，都是病起于肺，或由他脏之病累积于肺而发生咳嗽。外感咳嗽起病比较急，其病位尚浅而易治。内伤咳嗽多呈慢性反复性的发作过程，其病位较深，在治疗上难取速效。但若是能及时的注意天气的变化，注意饮食起居的调摄，如防寒、戒烟酒，适当的参加体力劳动和体育锻炼，增强体质，提高机体的适应力和抗病能力，并在咳嗽缓解期间坚守缓则治其本的原则，以补虚固本，可以达到根治的目的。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本期的内容我就和大家一起分享到这儿，我们下期再见。